者吴志伟台北报道。李国一、谢欣颖主演的 OTT 娱乐自制剧《1006的房客》本周将播出大结局，爱奇艺台湾站的流量也突破1000万，粉丝甚至敲碗开拍续集，号称激浪剧，中演员纷纷感谢大家的支持。谢欣颖就说，希望整部戏想要传递的遗憾可以让观众因此用心在生活中去面对自己在乎的人。剧中李国义终于发现许光汉杀人的秘密，也猜测出自己的官司会输，一切都是许光汉从中作梗。放不下好友的李国义想借由自己的劝说让许光汉选择自首，没想到许光汉不领情，两人多年的兄弟情谊就此撕破脸。为此许光汉特地为角色叫屈，他说其实大军孩是很重视跟振女的感情，我自己看剧本时都会觉得大军蛮可怜的。李国义和许光汉两人皆表示在现实生活中都有和好兄弟吵架的经验，但是不会像剧中真的那般，都会选择有话直说，把误会卸开。李国义说，好朋友就是有话直讲，我也会检讨我自己的错误，这样才不会累积情绪。许光汉则说，是兄弟就一定会吵架啊，我觉得一起经历这过程才能叫好朋友。李国义与许光汉剧中多年兄弟情闹翻， OTT 娱乐提供李国义 OTT 娱乐提供李国义与许光汉剧中多年兄弟情闹翻， OTT 娱乐提供。